吃。好吃啊。こんにちは。上海奮闘チャンネルです。本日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ね。花ちゃんの大好きないちごのシーズンがやってきました。今日は最近近所の農家で始まったいちご狩りに出かけました。どうぞ。阿姨，哎，看到了，哎，看到红红的草莓，看到吗？阿姨，它不好拍。爸爸，哎，哪里？阿姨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小心哦。好。小心哦。啊。哎，来了。我们还没摘过草莓的，知道的是吧？草莓。来，这里来。草莓。我们挑红色的啊。好吧，我们挑红色的。爸爸。哦，来，你吃吃看，好吃不好吃？你吃吃看。啊，好吃吗？好吃啊！爸爸试试，吃不好吃？爸爸也一个。小。爸爸也一个。宝贝。妈妈吃。妈妈吃，妈妈也挑一个吃吃。妈妈也挑一个吃吃啊。OK，好吃。好吃。安娜好吃吗？妈妈还有。还要吗？还有。好。你这个蓝。大啊？有吗？有。不改一。小的。啊，对。好，很好。来。よし。这个啊？对。这个。开心吗？你手不拿啊，手不拿，奶奶要吃了啊。安娜，鸭子哟，鸭子。安娜，哦哟，你在哪里？站这里拿大萝卜。来，我们站到这里，爸爸给拍。站这别动啊！好，站着让爸爸再给我们拍一个来。啊，一会儿您拿跟前啊，来拿过来。有啥？大萝卜。
啊，大萝卜。哎呀，但是我累不萝卜。你拿好，拿好，这里拿好，拿给爸爸，拿给爸爸。哎，谢谢，哎，谢谢。哎呦，哎呦，大了，大萝卜，真棒。小马，哎呦呦，哎呦呦，来，你两个手手拿好，来两个手手，来这个手手再拿一个。哎呀，好，哎，开心吗？哦，加油，哦，加油！要去。好了。青菜。啊，丰收的大萝卜。哦，鸭子看。拜拜，你就下次我们来看你哦，下次来看丫丫，好不好？啊，再看一眼，好不好？再看一眼。但是很脏是吧？毛毛脏啊！你看这个都是辣椒呢，看哪？这个辣椒辣，知道了吧？你手手不能动的啊！哎，辣椒辣。啊，还有，还有，妈妈还有什么东西？还有哪里？鸭子呀，那我们就进去看看好了，有没有鸭子好吧？好甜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好甜啊？就好呀。哎，是啊，把你萝卜放进去吃啊，等叶子快破掉了，是不啦？这萝卜的叶子给它拔掉了，是啊。这叶子钉在一起碰面呀，啊，是吧？对。哎，对，喷喷手。嗨，包子，拜拜。哟，漂亮的不得了。